哎呀，你的筷子俺这缩起。今天晚上就吃剩菜啊！感谢神的满洲那个灯牌剩菜，中午的剩菜。剩菜不吃完也不行啊！行会洗碗吗？全洗碗吗？没有。哼哼。刚才煮肥还有啊，还没吃完它。都是咸菜。昨天晚上搞的什么？昨天搞的吃完了。昨天搞的猪肺吃完了。穷友长起来的粉很难变现，什么样的直播间涨粉单视频吸引什么？高调的直播一定吸引来生活层次高的粉丝，有道理。你这话说的没毛病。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嘛。那你说要如何去改变呢？葡萄，你字打这么多，指点迷津吧，老铁啊！你是一个有思想的老铁啊！你比较细心啊，你说的有道理啊。我这个人是这样的，谁说的有道理，我绝对不反驳啊。妞妞，那个豆浆汁要不要给你带一碗回来？想不想吃豆浆汁？用不着。只是说，你像我们只能走这种路线，你走高调的，或者是就是走高端路线的话，走不起啊，没有实力。对呀，我自己做的呀，不是买的炒好了，买了之后用开水烫了之后洗了2遍，然后炒的，这个我自己做个灯儿啊。还有闪闪的回忆，颜值多的是啊。没有颜值啊，有颜值还何必要走这种路线呢？快去完蛋！还有些误会了。那你吃啥呀？我就说这些吃菜。把豆浆子锅子给你了，豆浆子吃不掉。
一个都要。好东西啊。嗯。高价好，可以。干。哎呀，吃饭，老铁们啊！我知道我可以推荐你几个西北的网红，他们就是拍家常引来的流量，但是农村生活粉啊。我看他1个多月了，从三轮车上顶不住的时候开始看他，天天都是美颜。谢谢啊。到时候带一碗回来啊。这个饭炒的香空的，你不去？哦。哈，这个豆浆子哦。你就像春天的一幅画。哇，儿子的味道。不要。走。你多点点啊！这个不是的。你多点点。那是吧？先搞菜搞么的？在这里啊。俺们做川子菜，对不对？是不是方便噻？用筷子我教你几年。他不听你的呀。我要他这么坐着，他非要歪着坐着，你跟他讲不通啊。这个剩菜我把镜头这么转一下啊。剩菜，中午的剩菜，那不吃怎么搞啊？浪费了，他又吃不完。上次做的那个粥沸还有呢，还有吃不完。你要重新做新鲜的就吃不完啊。人家说有，知道吧？好，好的，阳光姐姐。对，九妹。哇，这个
这个豆浆子真的是下饭，同学们。